披荆斩棘的哥哥系列令到一班中港台的明星在内地大热。近来哥哥之一的陈小春出演内地的人气动画电影改编舞台剧《红丝少年》，以一班披荆斩棘的哥哥的哥哥谢天华、梁汉文、张智霖亦都有去捧场。不过四位哥哥中最后生的张智霖，头发和胡须都一样黑中有白，相比起其他三位似乎更加有岁月痕迹。如果再加上一支拐杖的话，可以说是和公园阿伯没什么分别了。